在市草镇甲玉井山区交界来发生火警，经由消防人员甲空中直升机伫第一时间来抢救。拍火了后，火势伫今仔日中昼12点时完全来控制。经由着调查，火烧面积只有0.5公顷，并无人员伤亡甲损害。也因为救灾马上回报现场状况，而且有空拍机来定位地点，甲申请着直升机的协助，速得会当速先来布点，来提高着救火的效率。位伫台南市草镇甲玉井山区交界，私人地甲林务局林班地发生火警，也因为地点伫山林内，加上火势大，附近佫有民体。台南市消防局长是指示请求空勤总队直升机甲消防局义消空拍机协助，总共出动了15台消防车、30人次，直升机有19次。因为燃烧的范围广大。一方面有我们左镇辖区，还有跟预警交界处，所以左镇的部分的话是由林务局的技政跟我们协同做救灾的动作。那在预警的部分的话，是由第2大队跟林务局的主任一起做抢救，现场抢救，有2方面做火势的局限跟控制。山区队发生火警到现在，经由消防人员甲空勤直升机伫第一时间来抢救灭火以后，火势伫今仔日中昼12点来完全掌控。经由调查，火烧面积只有0.5公顷，并无有人伤亡甲损害。现场指挥中心也随时派人警戒，用着空拍机来回巡视火场。现在是先用空拍机先去看那个目前的火场的情形看怎么样，因为我们早上已经处理差不多了，这些大概都已经有在控制阶段里面了。对这次山林火警会当快速来灭火，消防局长李明峰表示，也因为马上回报现场状况，并且有空拍机来定位地点，甲申请直升机协助，使火烧面积会当来事先布点，提高了救灾效率。记者肖建伟，草镇区采访报道。